主后2023年2月19日，西教会主日礼拜。圣经，咱做伙来听读《士师记》19章26节到30节。天复更的时，妇人来到伊的丈夫歇眠迄间厝的门口，倒伫遐直到天光。伊的丈夫透早起来，开门要出发倒去因兜，看到伊的细姨倒伫门口，两只手靠伫户顶。伊对伊的细姨讲：“起来，咱转来去。”毋过伊无回应。利未人甲伊扶起驴仔顶，就出发倒去因兜。转去到因厝，伊就摕刀将伊的细姨切做12块，找人送去通以色列的全境。所有看到的人拢讲，对以色列人出来埃及到今仔日，即款代志还毋捌发生，嘛毋捌看过。呾咱着想，着参详，着决定要安怎做。以上。弟兄兄姐，大家平安。士师记19章到20章，另外一个发生伫士师时代的以色列人买旗的大事件，应该也是伫士师时代的初期，甲前一个故事发生的时间差不多。前一个故事有讲到着摩西的孙约拿单，第二个故事讲到大祭司亚伦的孙菲尼哈。可见，伫迄个时阵大概也是士师时代的初期。伫今仔日要甲圣经即3章缩短伊的内容，简单来讲。请咱家己详细读即3章，大先咱来看分段。第一段是19章，遮讲到着利未人甲伊的细姨。有一个住伫以法莲山区的利未人，伊娶一个犹大伯利恒的女子做细姨。两个人斗阵袂好势，细姨就走倒转去后头厝。伫19章第2节，咱看圣经的架骹有注脚，若是看到注脚，咱拢爱诚留意。伫这个所在讲有2种翻译，一种是冤家细姨离家出走，另外一种抄本是细姨对丈夫不忠，惊淫离开。反正这个利未人，伊带念甲细姨还有情分，就约到因后头厝，伊要甲细姨接倒转去因兜。起初伊的丈人千方百计拖延5日久，总是伫第5日的透早。这个利未人急要转去，伊的丈人阁甲伊留底。到暗头仔的时阵，囝婿无爱留，就硬要甲伊的细姨带离开。毋过因做伙行，到伫即个亚布斯人住的所在，亚布斯迄当阵还是亚布斯人的地盘。后来称作是耶路撒冷，因无爱伫即个外邦人的所在过暝，就阁继续向北来行，到伫当属以色列人的便雅悯支族的领袖基比亚城，因想要伫迄个城的城内广场住。原本无人要插因，该在迄所在有一个
来自伊法林山区后来伫即个基比亚定居诶老人，邀请因去因兜来歇眠。总是迄暝并毋是平安暝，因为城内下只诶匪徒来找因诶麻烦。因要对即个出外人做同性交合诶歹代志，结果利未人甲家己诶细儿拄出去外面，互因凌辱到伫天光，饲治到死。利未人甲伊再倒转去因兜，竟然甲即个死去诶细儿分尸，切做12块，搁找人送去以色列诶全境。后来，即个代志变成做全以色列民族当当时上界轰动注目诶社会大新闻。咱来看19章诶30节，则讲所有看到诶人拢讲，对以色列人出埃及到今仔日，即款代志还袂捌发生，嘛毋捌看过。咱着想看，着参详，着决定要安怎做。第二段是20章，以色列人大内战。全以色列诶战士总共有40万个军兵，因聚集伫米斯巴，要求便雅悯支族将基比亚诶匪徒交出来，互因处死。总是便雅悯人若包庇毋肯交出来，因搁聚集全支族26000个军兵，甲基比亚700个精兵，要甲其他诶以色列军兵硬拄硬对战。较特别诶是，咱伫遮有看到便雅悯人因组织甲发动一种用倒手用锁掀石头，会当100%牵着人迄种诶战术。后来咱嘛伫少年诶大笔看到伊也会晓使用即种武器来拍死费事大汉人歌利亚。伫即场诶大内战总共头3日，3日嘛是分做3届诶战争。第一遍是以色列人因惨死22000人，第二遍阁死18000人，直到所有诶军兵因拢哭甲诚凄惨，因也禁止献祭，求问上帝讲敢通阁战落去。大祭司菲尼哈求问上帝诶结果是着去，明仔载会得到胜利。到第3日，果然拍败便雅悯人，杀死因25000个战士。便雅悯人全组只有剩600个战士，逃走去旷野，匿伫山岩4个月久。伫这4个月诶中间，毋但基比亚，连其他诶便雅悯人甲所住诶城也受消灭，通讲是已经用要清气溜溜。第3段是伫21章，为着所剩诶便雅悯人找某延续支族诶血脉。以色列人起头甲便雅悯支族诶内战，当作袂输是咧甲外族诶战争，一直杀一直消灭，直到因发现便雅悯人死甲只有加剩600个战士，无其他人存活，因才意识到代志非常大条。便雅悯人可能会因为安尼来灭族。
所以因着大声对无参战的约旦河东岸基列地的亚米人中间来找到400个还未结婚的在室女，互因甲遮个便雅悯人会当来做某延续因的后代，总是400个数量还是无够。来因阁想一个步，就是互遐个无分配着在室女做某的便雅悯人，通伫示罗人伫举行上帝节期，有可能是大鸟节，伫迄中间查某囡仔出来跳舞，因通唱因倒转去伫本地重建城镇，延续壮美。便雅悯的支族也后来慢慢恢复生机，甚至以色列头一个君王扫罗就是出自便雅悯支族的影响。伫遮咱会当看到即个圣经的地图，咱用这来看今仔日的故事会发生的几个所在。利未人是住伫画红线即个以法莲山地的所在，伊的细姨的后头厝是伫耶路撒冷街骹的伯利恒。咱先对这个伯利恒来看起吼，因对伯利恒要倒转去以法莲的山地，大省爱经过耶路撒冷，因无伫遐来歇眠，继续行到伫基比亚伫遐来歇眠，结果伫迄所在基比亚的匪徒甲伊的细姨凌辱到死，伊倒转去到伫以法莲山区，甲伊的即个细姨切倒12地分散到伫全以色列的所在。然后以色列的军队就甲便雅悯支族的军队发生内战。咱嘛有看到示罗是伫即个以法莲的所在吼。好，士师记19章到21章对咱的信仰教示，头一项就是讲，当时敌忾烈火燎原。物理学有一个学说叫做尾亚效应、蝴蝶效应，就是讲，假说伫中国的北京有一只尾亚伫飞，翼仔虽然轻轻跃来跃，毋过拄好的时间、地点、能量、方向等等的因素充足，结果就会亲像咧杀骨牌，所有条件拢符合，就会互即个风愈甲愈大，最后变成做是巨大的气旋，真做真恐怖的即个波头风，这叫做尾亚效应。士师记19章到21章的故事也真类似。原底这是一对翁某失和的故事，结果慢慢变成做家庭的问题，家族的代志，即个支族的问题，到落尾变成做是规个以色列民族的大内战。毋但死伤惨重，元气大伤，甚至差一丝规个便雅悯支族也灭掉，这实在是真可怕佮可悲。可能咱会想讲一开始对即对利未人的翁某，因若莫发生婚姻的问题，检采就会当来避免后来一连串遮个滚嫁的难题。总是实际上，就亲像是打扫久久的树林，也是草原，只要有
拄好小小的火种，就可能甲规片树林也是草原烧掉。台湾二八事件发生到今76周年，二八事件其实也毋是干那因为警察查私分拍死人引起民怨，延烧到伫全台湾的恐怖民怨。迄只不过是引火线若定，所以相款入面人的细姨受轮奸致死，这也只不过是潜在的引火线爆发而已。伫当当时一些社会迄个侵占的败坏集体包庇匪徒，专门伫即个击败同盟大旗，要替天行道、报复伸冤等等，也拢成做即场士师时代大内战的火柴。烈火会燎原，要安怎预防控制火势、火灾，汲取教训，然后重建，也需要信仰、智慧甲才能的配合。第二，变一个领袖危害社群的哪大哪深，变一个领袖危害社群是愈大愈深。入面人是分散伫以色列整个民族、国际组中间的神职人员，通讲因爱扮演稳定整个社会民族的即个关键者。所以因的身份、因的任务是担任祭司，举行献祭礼拜，也将因所学习到的律法来教示以色列百姓，帮助人民伫信仰甲生活会晓得敬畏上帝，彼此相疼。伫即个故事中间，讲到的主角是一个利未人。毋过呢，伊的信仰无好的即个信仰的生活甲模范，伊带细姨，而且即个细姨也有可能是一个妓女，伫结婚后佫对伊不忠，基比亚人要对伊不利的时阵，伊竟然甲即个细姨渡出去，互匪徒凌辱。轮奸到死，伊无保护伊，甚至嘛诚侪害死家己细姨的强谋。无要紧，伊佫甲伊分尸，并无甲伊好好安葬，也利用即个尸体做报复的武器，甲尸体当作12块，分散到以色列逐角落。这就激发以色列人替伊报仇，可见伊的心肝诚坏，嘛诚浓毒。其实是这整个事件的号手。这个利未人为士师时代败坏混乱做上歹上歹的示范。原底利未人应该做全民圣洁，表述是道德伦理信仰的丰富剂。落尾煞变成做是毒素来污染整个的社群，这实在是诚无应该发生的代志。一个领袖，毋管是政治人物，也是宗教人士，也是伫任何领域的领袖，当伊若是变质成做毒素，就会败坏污染整个的社会，造成真大的危害，这咱不得不防。第三，爱找求补救重新和好，找求补救重新和好。战争通常是输的投降，毋过伫即场
以色列人诶大内战诶中间，咱看到是赢诶这边来招输诶迄边主动讲和，目的是为着要弥补过头诶伤害，要找求方法，互双方诶恩怨会当化小重新和好。这个事件差一撮仔变成做是便雅悯支族诶消灭，所以以色列人为着要保持12支派诶完整性，因嘛无爱对外族诶中间替因来找某，只好对无参战诶这个基列地诶雅比人来找某，无够诶，搁伫示罗诶女子中间勉强斗着600个在色女，互便雅悯人做某流整。其实伫即个故事，咱通看到上界可怜甲毋值，就是遮个女性。毋管是迄个利未人诶说仪，也是后来迄600个以色列在色女，因诶地位伫当当时诚卑微，嘛无人权保障，通讲因是上界大主要诶受害者。书记咱伫遮做一个段落诶结束，接续咱会读路得记甲撒母耳记诶一部分，也是属伫士师时代诶故事。求主帮助咱，互咱也对以色列诶历史甲咱诶历史诶中间来记取教训，毋通阁落入伫类似诶错误悲剧诶中间。咱也着爱为着咱甲咱后代诶子孙开创善良、正直、公义、和平、慈爱诶新时代、新社会，咱做伙来祈祷。主啊，爸爸上帝，阮也透过伫圣经所记载以色列诶历史所发生诶代志，也诚侪是阮会感慨，也求主你也怜悯看顾，因为阮人是犯罪罪性，也致使伫阮诶生活中间也产生侪人甲人诶纷争，甚至是国甲国、民族甲民族中间诶战争。我嘛伫主你面前，也求你来看顾怜悯，伫即个俄罗斯甲乌克兰中间诶战争，也当早一日来即个结束，互双边诶国家会当有一个新诶开始，新诶和睦。阮也伫即个新诶一年，也求主你看顾帮助，互阮也当实践善良、正直、公义、和平、慈爱遮个侪美好诶信仰。阮伫你面前献上祈祷，靠耶稣诶名，阿免。上帝会行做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诶，就照伊所运行伫咱诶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